你好。你好，什么事啊？啊，先生你好，我是华夏银行信贷中心的客户经理，办理银行信用贷款。您近期资金上有需要吗，先生？不需要，拜拜。好，先生，我行利期现在四厘到八厘，要不要了解一下呢，先生？不需要。哎，那打扰您了，先生。